高水平比赛的球迷，都会带来一种心理上的这种感官，就是骑士真是尽力了。詹姆斯的发挥，主场的这种硬度，篮板球的拼杀，包括胡德也发挥了，骑兵也发挥了，篮板也占一份，我觉得所有能打的都打出来了。对，但是关键是，啊，这个故事的版本是没有被更改啊。应该说，剧本好像是在重演的过程当中，应该就像你说的，所有的球迷在这一刻都会感慨万千。虽然最终的胜利是属于勇士，但是相信这场比赛的色调和带给我们的感受，更多的来自于有变化的骑士，他们真的像赛前自己所说的那样倾其所有。对，这样的比赛能看出杜兰特的这种他的能力，就是在勇士的这个体系当中，杜兰特的可怕之处，可能你常规赛还阅读不出来，包括打季后赛的时候，打火箭跟打总决赛的时候，你看出杜兰特的可怕，就是他的进攻三叉戟和他整体的配备，当打到双方弹尽粮绝、已经僵化的时候，杜兰特仍然可以站在那个高度上，随意的开跑，随意的攻取制胜球，然后在球队被动的时候，他的篮板球、他的防守、他个人的表现，可以顶着球队，最后进入到勇士最擅长的第三节一波流的这种狂暴的这个风暴当中，或者到最后制胜3分钟的绝命时刻。那也都是勇士擅长的，但是呢，你在整个过程当中，因为杜兰特的可怕就是打到这个层面，他还能够这样的发挥，这是其他球队真的是不具备的配备。所以连续4年总决赛，在凯文杜兰特来到金州勇士的这2年，故事的版本好像是一样的。无论是詹姆斯这边打出多么伟大的表现，那么骑士进行多么极致的调整去挑战对手，但是你总是感觉好像命运是拒绝故事版本、故事主线的更改了。那就是因为我觉得说1000道1万还是实力使然，对，就是说实力使然。当然，竞技比赛它有它的偶然性，篮球比赛它有命中率、手感的问题，也有策略发挥的问题，有决胜球、神仙球命中率的问题，但是终归是建立在实力的基础上。说实话，那么所以说这个大家说不是这2年的比赛很一样啊，完全一样。因为去年我也在现场，那么每个细节好像都是非常近似的，但是实际上这就是实力的问题，就是杜兰特他确实是在这个级别的比赛当中是无解。对，其实对在今天的整个过程当中，给我们的一种感觉就是特别积极的努力去寻找答案，是关于胜利的答案。他们似乎也在大部分时间里，压制住了勇士当中的若干个投手，但是总是好像有那么一个人，用大家的话来讲是无解的。我想这个人真的可能就是杜兰特了。对，所以下场比赛呢更加考验心态。那么去年呢，大家知道在第4场的时候面临绝境，然后勇士呢是打出了一场酣畅淋漓的总决赛历史级别的进攻，他们全场投进了20多个3分球，最后打到接近140分。但是明天就是后天周6的比赛，北京时间，我觉得更难，因为去年大家知道还有欧文。就是他还有这种创造进攻神奇的球员，那么呢，从现在来看呢，面临主场被横扫的境遇，在第4场的这个状态当中，那么关键是一个是能不能保持今天这样的硬度，还有一个就是，勇士在第4场客场，输下冠军的这样的心态和欲望有多少，将决定着第4场整个比赛的走势。对，科尔曾经说过，可能大家都认为整个系列赛我们是相对容易的一方，但是我们自己从来没有这样想过。是，所以相信在最后一场比赛当中，无论是骑士不会放弃希望，勇士也对总冠军依旧拥有着渴望。那我们在周6的早上9点钟继续跟大家守候，一起来关注总决赛的第4场。我们也希望骑士现在在面临绝境的同时，那么在跟去年一样的这个境遇当中，能够再次展示出这样的战斗的状态，能够捍卫主场，让整个总决赛的悬念能够继续，这个